今天做这个阳光黄啊，这个阳光黄阳台防水，不深，这蜘蛛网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根绳子，还行。蜘蛛人，你们胆子真大，叫我们就干不了那个活。你们真的白发吗？这么高？还好。这有些人在吹牛逼。你们看我这次在哪里做外墙防水？这栋楼应该温州人没有不认识的吧？确定好施工位置，先不省，锚点尽量选择现有且牢靠的地方。好了，好得很。等会每一根绳子都要分摊受力，所以都要做好防磨处理。5、6根绳子一次性搞定。对，太高。哎呦，这手没打胶的。这门窗安装的太糙了，刚一下来，就发现到处都是问题。行程这都要打胶。此次漏水渗水有5个大点，外加多处小点叠加造成。第一个位置就是这型材上口全部没有打胶。第二个地方就是这型裁缝，缝隙很大，像这种情况，刮风下雨的渗漏概率很大。每根立柱都有，等会防水做过去，全部都要补上。施工垃圾入袋入桶，安全施工，文明施工。一下来就发现旁边墙体有一条缝，虽说旁边房间没有漏水情况，这也是一个大隐患。顺手的事，咱们都给补上。你说跟他瓷砖刷成白的了，应该说一下，等会儿瓷砖刷成白的了，刷一层黄怎么样？还要？看你用不用刷？那就刷一下。这是第3个地方，瓷砖台面有挺多裂缝开裂情况，把台面灰层清理干净，再全部刷上防水涂料。开裂了，直接全部搁一层。这是第4个地方，栏杆玻璃上口全都没有打密封胶。这是第5个地方，所有立柱角都有缝隙，且原先密封胶没有打到位。打好过后，再用刮刀刮实更稳当哈。这个还是看得到里面的透光啊。也不知道是怎样的安装老师能够激起这么多个。接下来的施工流程，就主要围绕着前面总结的5大点进行。那边，这个缝好大。看我的进度差不多完成3/4了，继续横移，胜利就在前方。就在我还沉浸在自己的世界时，这里都有个，这里也有个窟窿。哎呦我操！我靠，这里这个一碰就掉了，吓我一跳！我靠！咦，我操！这啥玩意儿啊？这打针？这打针？啊？这样掉下来的？我靠！一碰就掉了！我靠！吓我一跳！这样的？它掉到这上面来了，这上面来了，这啥玩意儿？上去泡水泡的吧？这打针？问一下业主啊，刚刚拿进去还是给他粘在这里用胶？讲真的，给我吓得不轻。这就是我们常说的不确定因素。还好我动作轻，这一块要是掉下去，杀伤力可不小。运气再差一点，那真可是完了。虽说楼下已警戒，这么高下去会掉到哪里，真说不好。因业主要求，为了美观，还是把这瓷砖装回去，灌满了硅保耐厚胶，再贴回去，绝对还是稳当的哈。没事。
然后在那边断拍了，刚才那边断拍了，那边刷好了，又从那边刷回来，第二遍刷完了，全部做好了。啊，全部做好了，啊，做好了。这样施工做的防水，你们觉得还会漏吗？如果满分100分，可以给我打几分？简简单单，又得一单。感谢观看。